这个是 Lupo Polo 6N 兔上置物盒，它是弹簧式的，然后基本上使用一段时间之后，它有时候可能会里面弹簧就掉出来，就是变成说它就没办法伸缩。然后现在来跟大家说怎么把这个弹簧装回去。那要装回去之前，要先把这个置物盒先拿出来。那拿出来的方法很简单哦，它这边你看这边会有一个卡榫，所以你推回去就看到这个卡榫，然后这个卡榫啊，只要这样稍微把它盒子这边稍微会往后推，稍微把它雕高一点，然后慢慢让它推出来。这边要小心因为它这个基本上都脆脆的，所以久了之后它就会坏掉。那出来之后，它就是这个样子。那大家最常坏掉的就是这个东西，啊，就这样掉出来，掉在外面。那其实装回去的方式也很简单，就先把这个置物盒从那个或置杯架从那个里面抽出来，抽出来之后这个装回去，卡回去，然后这个让它维持在下面这边，卡好，卡簧卡住，维持在这里，然后这个盒子推进去，好，完成。